我也爱你。各位亲爱的朋友，各位长辈，各位领导，我就是今天婚礼的司仪兼新郎。好，此时此刻呢，我的感受就是像在做梦一样。我和我的新娘袁小夏，大家知道几乎是最不可能成为伴侣的两个人，但今天我们站到了一起，这就证明啊，这个世界上没有什么不可能的事情。行者常至，违者常成，再远的路只要去走，就一定能到达目的地，而再难的事只要去做，就一定会成功。等我们经历了这么多的磨难之后，成功的喜悦就是最幸福的滋味。而今天我就是最成功最幸福的人。好，真高兴啊。我相中时要和我的新娘袁小夏说，我一定会让你成为最幸福的女人。与天空海阔，与天空海阔相连。